今天的风景是 Deep Ocean。嗨，大家好，又到了米莉的手作时间，跟大家一起来开箱玩手作。今天是这个很特别的包装，好像一个汉堡的盒子一样。今天要开箱的主题是锁住梦幻风景的手工香皂，一样都是在 Felissimo 这个网站购买的。这个网站的特色就是相同的主题，它会随机寄给你一个款式，让你有一种期待又有惊喜的感觉。那我们就打开看看包装里有什么东西咯。这个就是今天的手作材料，非常漂亮的手工皂，是不是好像一个矿石标本一样？来看看盒子里的内容物有什么咯。说明书，3个搅拌棒，透明的皂基，3个颜色不同的皂基，透明的塑胶杯1个，小的纸杯3个。需要自己准备的东西有微波炉、小盒子、微波炉可以用的耐热容器，建议可以使用杯子、保鲜膜、菜刀、砧板、美工刀、透明胶带。好，这边就是所有需要准备的东西跟材料，准备好了，我们就可以开始做咯。好，开始，首先我们先拿小盒子，然后把透明的杯子斜斜的放在里面，斜靠着，取一个纸杯，深蓝色看起来有点黑的这个皂基拿5颗，跟透明的皂基3小匙，放在一个纸杯里面，然后微波大概10秒钟。融化了，这个就先放着，让它表面凝固就好了。接下来我们要做下一步，其他剩下的透明皂基放到耐热容器里面，全部都融化，大概要1分半的时间。刚才深蓝色的部分表面有结一层膜，把刚刚融化的透明的部分倒进去大约1公分的高度，然后用这个搅拌棒把下面这一层稍微让它混合一点。接下来我们要拿这个白色的放在一个新的纸杯里面，放大约1半，然后我们把它融化。接下来一步就在这个刚才的上面薄薄的放上一层白色，白色的还没有干之前，把透明的再放进去，大约3到4公分。觉得我可能应该要等它再干一点再倒，不然就没有分层，现在有点混合在一起了。下一个步骤是杯子要立起来，回到正常的角度，然后再把剩下这些有颜色的皂基，依照自己喜欢的方式一层一层放上去。最后全部的皂基都倒进去了，像这样子，然后再来就要等它完全干燥，然后才可以取出来再切，估计可能要1个小时。好，我们现在过了1个多小时，拿出来以后看它已经完全都凝固了，那我们就要开始来切形状咯。稍微这样压一压，把空气放进去这个边缘，好，要把它捏一捏，它已经可以脱离杯子。杯子像这样，然后先重切1半，然后再切成自己喜欢的形状。接下来用美工刀整修一下，然后如果有地方现在想要圆圆的话，可以用水稍微洗一洗，把那个圆的感觉弄出来。然后再下一个步骤是拿保鲜膜，就稍微用力一点，但不要让它破掉的程度，稍微这样把它束紧。好，完成了，好像没有很透明看看，完成了1个，我们还有1半可以做。多出来的部分我们还可以拿来洗东西、洗手，所以我们把这些屑屑收起来。
梦幻风景的手工肥皂。今天的风景是 Deep Ocean。今天其实我做出来的东西，也觉得有点没有符合我的期待，因为它的说明书本来上面的是这么漂亮，我好像没有把那个深色的感觉做出来，但是有另外一种感觉，也还不错啦。然后另外一个事情是，这个融化皂基其实还蛮臭的耶。如果要让它变成是香香的肥皂的话，可能需要加一点香精吧。那这个完成之后，就可以用盒子把它展示起来，因为我们会有12个不同的风景。现在得到2块，大概就是这样子。今天做的东西其实还蛮快的。如果喜欢我的影片的话，欢迎在这边帮我按一个订阅。那如果有任何问题，也欢迎在这边留言给我，如果可以的话，我都会尽量回答大家。那我们下次还会再做什么样的手工呢？就请大家看看我们的下期预告，敬请期待咯。下次见，拜拜。